当台风小圈进入本港800公里范围，天文台会发出一号戒备信号，即是说大家可以悭翻啖气，问打唔打得成风，几时问得，就是听到呜呜呜呜呜。每台冷分头就眼每天。这条片是由一站式电话平板电脑配件专家 SRS Works 赞助播出，换了机记得上去看看有什么啱心水啦。 Channel C 会员还有额外折扣添加，他这么撑我，你不是不撑的吗？看看 JPEX 诈骗案的最新进展，警方再拉了两个人，怀疑是诈骗犯罪集团成员。据了解，其中一位是 TVB 艺人郑俊熙。TVB 回复传媒查询的时候就指，边个是郑俊熙啊？咩，我哋有签过呢个艺人嘅咩？讲笑讲笑。TVB 话事件属个人行为，唔代表公司立场。而郑俊熙所拥有嘅白色保时捷跑车，有消息指已经被警方拖走啦。而他在四个月前呢，亦都开始经营一个 YouTube channel， 叫做阿希百科，专讲同加密货币相关的新闻。下一次就可以讲下独家新闻，为什么阿希被人拉啦。另一方面， JPEX 就宣布在 68% 的用户同意之下，将会分阶段逐步执行 DAO 持份者分红资产兑换方案。用户将平台入面的资产以1:1比例兑换翻分红，平台就声称两年之后呢，再会以兑换价 100% 回扣翻。即是如果你有10,000分红，两年后先会有同美金相当于1:1挂钩的10,000 USDT， 而这一段时间就同另外一种单位挂钩，叫希望。跟住关注一下夜缤纷，湾仔海滨艺友坊今个礼拜五会加开，但湾仔区议会主席黄宏泰接受港台节目访问咧，就睇嚟唔多认同长期喺湾仔海滨搞市集啦。嗱，佢话湾仔海滨嘅构思咧系以休闲嘅方式去发展啊，唔希望长期见到有好多摊档。个人更加认为靠夜市去救经济或者发展另类模式的经济是起不到作用，不是一个好算盘，卖鱼蛋猪皮亦都赚不到几多钱。鱼蛋佬，请问你啊，拿多啲奖啊！不过发展局局长令汉豪就有另外一番看法啦。他认为海滨有条件举办不同类型的活动，不一定是墟市的形式，可以是音乐或者是运动康乐，又或者用音乐夹埋运动康乐，即是 Happy Park 这样。最后看下科学新闻，今年诺贝尔化学奖得主是三名研究量子学的科学家，他们的发现对发展纳米技术有着重要的帮助。那究竟是哪三名呢？就是讲完都不明啊！喂！今日讲住咁多先啦，今个礼拜六暂停播出一天，下个礼拜再见啦，早唞。